么大，尽量在里面等待救援。那个消防是上去救的人，还是说每一层楼有两个？那你臭蛋啊，你这些防疫旅馆哦，它那个你们那房间哦，那个门啊，是因为它是防疫，就是隔离人员啊，你那个房都是会自己锁起来的，没有你们去开它不会，它也不能自己打开，对不对？完全可以自由逃生。不是啦哈、哦，完全这个设计上哦，它关在里面哦。完全可以自由逃生，不管我们有熟没有熟，它里面一开就走了。上班是不是很多人探头出来看嘛？对不对？对对，这是因为我们完全没有，因为是逃生的设计，完全不能熟。你有没有很后悔讲了误触测试这几句话，让你有关系？一开始我们还搞不出什么状况，我怕他们说，如果是真的是火灾。低楼层的话，一发生火灾，你冲下去，我怕他在逃生梯发生了浓烟呛死的机会太大了，太危险了。果不其然，真的就是在低楼层的二楼发起火，还好没有叫他们下来。那个时候我到一楼坐电梯到一楼，已经浓烟密布，如果他下来再退回去，也来不及了。所以那个时候就是说七八九楼，你看的都是没有嘛，可是你就想说是误触嘛，对，就是你其实没有看楼下的状况嘛。所以我们再继续再往低楼层再看，所以我再请我们同仁哈、哦，再去上去回。你们才从出来。